阳台窗户上带150多伏电，你说吓不吓人？100多伏嘞啊！100多伏电呢，是不是嘛？这个拍这个，对。阿姨说，拿着湿毛巾在这个窗户这儿擦窗户的时候，一下被电到了，100多伏肯定电人啊。看上边测一下也是带电的，下边再测，下边这个位置也是100多伏，这150多伏。地板上没事，地板是木头的。有人可能会说它这个地线带电，但是你们看暖气片没事，他家的暖气片不带电。那我就测一下窗户外的避雷，这个避雷是一个很好的接地体。大家看这个上面也是140多伏，所以这个接地体是带电的吗？那么我就出去给大家测一下，出来再测，那个电压没有了。这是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我从里边测的时候，我需要趴到窗户上，也就是说这个电是从我的身体经过电笔再传回到这个大地上面，所以说那是反向的电压。现在得找一下这个电是从哪来的。本来我以为是它这个上面有电，不是，跟它没关系，就是你这个窗上面有电，1楼就没事，1楼就所以电从哪个地方过来的？那就看一下他家的配电箱，一共是1个总闸4个分闸，那么咱们就拉闸一路一路测。断第一个，对，断第二个，断第三个，把总闸断掉。当他把总闸断掉的时候，这个电压没有了。难道是主线漏电吗？不是，是因为箱子里边还有一个开关，也就是说灯的开关没有往下拉，所以就把灯的这个开关拉下去以后就没有电了。我把灯的拉下去以后，这边就没有电了，也就是说是它灯线漏电。灯线漏电，灯漏电吗？你看这个灯上面还没有电压，你看它这个壁灯上面有几十伏的小电压，但是这个没关系，这是个感应电压。那咱就用巡线仪给它巡一下，看看这个线怎么走的，找一下灯的主线。它漏电漏的，你看这边就响，这边不响，这边就响。哎，从中间这个墙的右手边不响，左手边这边就响。这上面是钢结构是吧？好像是吧。它这是顶楼，所以它上边搭的是钢结构。那我就把这个灯拆下来，一看这个灯线连个管都没有套，这不行，这得开洞啊。开了一个洞，看见上面漏的是明线，拽也拽不动，它上面很紧，没办法，就得再开第2个洞，直到找到这个线在哪出了问题为准。这边开了3个洞，把这个线掐断，掐断再去窗户那边试一下，看看还带不带电。好了，这不没事了。哎，掐断了，好了。那也就是说，往右边走的这个线，在这个顶上，在哪个位置，就是打到它的顶棚了，所以才会漏电这么严重。那么就得继续往下找啊，这个洞还得开呀。这用的一个快速接头，这个接头外壳都没有了，这个也拽出来吧。另外一个接头没有问题，没坏。好了，问题找着了，那么再检查一下这个电，它这个线在开关的那个位置控制零线了，所以等一下在配电箱把它线调一下就好了。把它线恢复一下，套了个管，又接了一下，前边没法套管，就这么着吧。他们后期木工修补，在配电箱这个位置把它灵活线调一下，不能让它控制零线，得让它控制火线。现在再来开关这个位置看看有没有电，很好，220。窗户这边再试一下，没电了，很正常。所以我的维修也就完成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